大家好，时下的社会有很多人都特别喜欢用宿命这个词来形容自己的人生。我就有个很可爱、很有意思的表亲妹妹，她人特别的聪明，但也特别的喜欢在嘴边挂上这个词儿，因为她一直觉得自己总是怀才不遇，还总是遇人不淑。所以宿命这个词儿里面最要命的就是前面这个宿字，也就是它所蕴含的前世的注定，今生的认命，这么一个相当消极的意思。似乎这个词涵盖了所有宇宙深藏的奥义，善恶悲喜的轮回，以及人生彻悟的答案。所以在我看来，宿命这个词更像是一个筐，什么都可以往里装。也就是说，当人出门或走路摔跤的时候，他一定是宿命的错；当人求职或升学瓶颈的时候，他也是宿命的错；当人投资或投机失败的时候，更是宿命的错，以此类推。坎坷注定第一天。然而，对于一个叫做王立峰的人来说，他恐怕一辈子都不会待见宿命这个词儿。或者说宿命在他的眼里或者字典里就是一个玩具玩偶，是等同于篮球、足球、乒乓球等等那种可以拿来锻炼意志、强健身体用的东西。如果他是一个天生的正常人，无疑他的故事其实很简单，他的经历其实很平淡，但他是一个天生的残疾人，于是乎在外人的眼里，他的人生就应该很短暂，他的结局就应该很悲催，他的父母就应该很无奈，因为他在出生后仅仅2天就得了新生儿黄疸，跟着是39度5的高烧，跟着确诊小儿脑性瘫痪，简称脑瘫，等于废人。命里相争多少年？通常得了脑瘫的残疾人一辈子都学不会坐，请注意是坐在椅子上的坐，而不是做事的做。所以如果一个人连坐都做不了，也就不用说其他什么事儿了，更谈不上做事的做了。因此王立峰的童年的确是个貌似悲惨、毫无指望的童年。他在1岁的时候还不能把头抬正，4岁的时候才开始学走路，8岁的时候才能走路不摔跤。于是在这一年开始，他才开始正正经经的学习跑步了。由于脑瘫的缘故，他的四肢压根就不协调，所以他在开始跑步的时候，胳膊和大腿都会不由自主的向里拐，看起来要多别扭就有多别扭。而且更要命的是，他的跑步甚至都没有别人家的孩子走路快，所以每次他出现在路上，都会成为那些少不更事的同龄小朋友的笑话。于是乎，他每天早上上学都是他在前面拼命的跑，他的老妈含着眼泪在后面紧紧的追着，为的就是要早早逃离那些路人异样的目光和讪笑。从他家到学校，每天来回需要4公里，而这短短的4公里的路程，洒下了不知多少他妈妈伤心难堪的泪水。平生笃定为君矣。说到这儿，您是否觉得这个妥妥的人生投错胎的王立峰够悲催够悲惨的吧？他的家人也跟着够倒霉的吧？如果他突然站在你我的面前，我们是不是都会庆幸自己有健康的双手双脚和健康的顺利人生呢？其实如果他真的突然站在你我的面前，我们都会惭愧的无话可说，无地自容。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？因为打小就受够了歧视和指指点点的王立峰，偏偏很快就养成了人少的地方就懒得动，人多的地方反而人来疯的十足逆反的习惯。于是自打迷上跑步之后，他哪里人多就往哪里跑，偏偏就喜欢往人群和视线集中的地方跑，偏偏要在歧视和指指点点的面前
跑出自己独特的自信和坚强出来。就这样，他越跑越远，越跑越笃定和痴迷。每天没个8公里都不过瘾，而且只要天气好，就从来没有间断过。这跟我每天晨跑4公里的习惯差不多。但是无比惭愧的是，健康的我每天锻炼的距离只有他的1半。更厉害的是，学会跑步不到2年，也就是10岁的他，就开始了人生的开挂。他第一次参加市级残运会，就顺利获得了跳远项目的脑瘫组冠军，以及短跑项目的亚军。从此以后，他变成了残运会的金牌收割机。他的老爸自豪地说，好成绩让他对运动、对跑步充满了热爱。戏马高楼垂柳边。2015年，永不止步、永不知足的他，顺势加入了当地的长跑协会，跟着很快就快上了马拉松这个项目。这个更高、更远、更强的竞技项目，让他的身体仿佛充满了电能一样。就在这同一年，他居然连续参加了5场正式的马拉松比赛。2年之后，也就是在2017年，他更是历史性的跑进了2小时的个人纪录，取得了1小时58分的优异成绩。这成绩甚至让我有种滔滔江水的感觉。他就像生活中的一缕阳光，照亮并温暖了他所在的长跑协会的每一个人。要知道，他可是协会当中唯一一个残疾人，而且还是最乐观、最阳光、最拼命的那个人。当无数的脑瘫病患者，甚至包括一些健康的颓废者，一辈子都无奈地躺在床上打发岁月余光的时候，这个叫做王立峰的现年29岁的马拉松好手，正在用别样的激情与汗水，鼓励着身边的人一同奔跑和飞翔，并用特别的笃定和痴迷，一路无视和戏谑着一种叫做脑瘫的可笑的宿命。坎坷注定第一天，命里相争多少年。平生笃定为君饮，戏马高楼垂柳边。看着他矫健的身影和挂满的笑容，他的父母一路都特别的开心。在陪伴儿子的将近30年的风风雨雨里，他们的心情经历了低谷，走向了高峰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个原本注定一辈子都做不起来的，也跑不起来的脑瘫废人，不仅成为了快跑如飞的运动达人，更成为了全家人的祝福和骄傲。因为努力奔跑的他，还努力成为了一家企业的业务骨干。王立峰不但没有成为拖累家庭的长长的阴影，反而成为了可以照亮整个社会的暖暖的阳光。或许一辈子笃定做一件事，并痴迷到底、坚持到底的话，每个人都能成功的拿到我命由我不由天的命运的钥匙，自己去亲手打开幸福的大门，去迎接丰盛的飨宴。您说呢？